清早起来打开门，心情美美哒。什么情况？哎呀，这一觉醒来呀，这自己上热门了。然后其实那堵的不是我们家的房门，不是正门，正门在这儿，其实正门也堵上了。但是现在我们已经清开了。然后这个是我们家的那个正门，这个正门之前也是堵上的。然后今天村里边的那个铲车也是帮我们清开了。然后呢，这个门这边有2个门是通往我们家的那个鸭架、鸡架、鹅架。昨天呢，就是为了也是为了搞笑啊，也是把它弄下来。现在就是看见我家鸡啊！好，今天呢就是接着抢救鹅架，那边还有那个鹅和鸭子的那个架，还得再弄一下。然后感谢网友朋友们的分享，然后欢迎大家到我们东北到吉林看雪。
哎呦牛！尿尿尿尿尿尿！哎，尿尿尿尿尿尿！哎，尿尿，
这面，过来这面来。这面，走着，这面，这面，这面。